Hello，欢迎回来，我是 Catherine。今天的试色是麦克由雾淡923 Stay Curious。因为肤色、唇色、光线等情况的不同，口红试色千人千色，我的试色仅供大家参考。希望大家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、转发这条视频哦。嘿嘿，又是一支麦克的有雾淡口红，忘记是哪个小仙女想看的啦。之前丝芙兰和麦克的官网都一直断货，没有想到 The Bay 有货，就赶紧买了。油雾淡就是大家所知道的轻薄的丝绒雾面质地喽，虽然没有那么滋润，但是雅而不干，也不是很显唇纹。不管是手背试色还是上嘴，都很顺滑，好推开。它的中文颜色描述是糖渍樱花，也的确如此，是非常美丽的颜色。素颜白皮黄一白都没有问题，但黄二白可能会显黑，显得没有气色。素颜时厚涂会好一些。因为粉红调会重一些，会好看一些。不过，一般粉色系的口红都不是太适合素颜涂哦。我发现我最近的试色都是比较活泼少女或是明亮一些的，虽然这些颜色大都适合春夏，但可能是加拿大的冬天太冷、太长、太难熬，我太想让春天早点来了，就早早的涂上这些粉嫩的颜色，翘首以盼啦。而且装嫩装少女也是不分春夏秋冬的哟。像是黄皮的姐妹呢，还是建议化妆之后涂它，那叫一个美呀，超级显嫩，涂上它简直就是樱花仙子本仙。我记得有人问过它和301的对比，923会偏粉红一些，301 A Little Tame 的是偏粉紫一些的颜色。923对黄皮来讲，素颜和化妆都会比较友好一些，而301就不适合素颜涂，而黄皮也是最好化妆来涂的。在301和923之间纠结的话，就推荐买923哦，更好搭配妆容。喜欢这支视频的话，不要忘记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、转发哦，拜拜。